你以为学会越猛的 AI 工具你就越厉害？赚钱的关键不是 AI 有多强，而是你有没有一套可以持续产出的系统。AI 的工具一大堆，你是不是也一样看到就手痒，一直存，一直研究，但还是不知道该怎么变现？结果就是忙到要死，学了一大堆，但收入没有改变。真正的高手早就不玩工具了，他们用 AI 把流程做成系统，让成果可复制，成交可重复。好，重点来了，3个步骤直接拎走。第一，聚焦，只留3个核心工具，用来解决你80%的产出、交付、成交，其他先封存，别再用收藏逃避行动。第二，串联，把3个工具串联成流程，从接到需求到生成内容或提案，接着整理成可交付的成品，最后导引成交。第三，优化，每周30分钟检查哪步最卡，用 AI 提速，用板模固定，用规则减少决策。记住，工具不会让你变强，但流程会。创业就2步，先出成果再放大。这时代，我教你用 AI 把这2步系统化。